北京烤鸭，中学呀。哎，你带啥了呀？我这个鸭可不一般了。啥呀？神神秘秘的。你好帅呀！那你过来，下次可不能这样了。有啥好用哦？还不是单身狗一位。放心啦。欢迎蹭饭，今天我们吃土匪鸭。哎呀，洗干净了啊！哎，大毛，你说这为啥要叫土匪鸭？以前是给土匪吃的吗？真没文化，因为它的做法很粗快，鸭子也很野性。那反正做好吃就行了。快听到鬼了吧？放入葱姜料酒，滑瓣腌制一下，去除它的腥味。先烧菜籽，倒入姜片。想起过去的岁月，在这苍穹的海岸上，和你朝朝暮暮若有日生。放入大料，加入高露白子，还有点辣木，老抽、蚝油，再来2滴啤酒，盖上锅盖，焖翻。我来带一下。哎呀，我看你们多幼稚，给我带。差不多了，倒入生蒜、大蒜叶子。快听到鬼了吧？不过出锅了，出锅了！来了！远处汽笛声声夹着海浪，开饭喽！饭店28一份的素炒花菜，一只成本不超过8块钱。今天我就把好吃的做法分享给大家，出锅干香脆爽，特别下饭。首先有机花菜，像我这样一颗一颗砍下来，再把大块分成小块，方便入味。像这种4季蔬菜，都要用清水跟1勺盐去清洗浸泡个10多分钟，这样可以彻底的去除浓痰跟虫卵。起锅油热，下入五花肉煸香，煸出油水，下入蒜子、干辣椒。做农家菜，我推荐你加1勺这个豆豉酱进去炒。湖南小炒大部分的菜都放它，鲜香辣下饭就是湖南小炒的标签。倒入花菜，先炒个1分钟，炒干水汽，炒至发软。每天都在给大家分享懒人美食，如果对你们有帮助的话，可以给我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吗？非常感谢了。加点生抽跟蚝油，增加复合味。大火炒出酱色后，撒上韭菜段，扒拉2下，一道简单又好吃的干锅花菜就可以出锅了。是不是跟饭店做的一模一样？学会的在家赶紧做起来吧！酸豆角炒鸡，酸豆角炒蛋，酸豆角炒肉。哎，肉呢？鸡呢？蛋呢？关我啥事啊？我只负责吃。越来越抠搜了。那肉不来了吗？就这点肉，够谁吃的呀？你看你多傻，还要吃肉啊？我今天这个菜做出来，怕你家饭都不够吃。欢迎蹭饭，今天我们吃酸豆角肉末。今天是一点肉都不带呀，这点肉还不够我塞牙缝呢。你饭煮多不多？我还担心你的菜不够下饭呢。你不要管。喂，走，我们玩个游戏，有个产品，你要是赢了，这个月的网红花了。来，你要是输了，下饭菜多拿几瓶出来啊！行，这肯定红旗啊，还有这么多纸呢。行，红纸先下，你先走。快听到鬼了吧？大妈想好了，我去看看。我去找找。酸豆角下锅，炒干水汽，口感会更脆一点。可以了，给它添出来。锅里来点油，下入肉末，倒入姜蒜末、青椒、红椒，来点老抽、料酒。
算夜市。当鬼了吧你们！富贵出锅了，拿碗过来。来，怎么是你啊？还在原地欺负呢，那么大瘾。在这长久的海岸上，和你找找。开饭喽！来，还在研究，去，左边去。是，不用管他了，就是。看我大眼。来，还是不够辣呀，加点彩椒酱吧。这明明就是个死局嘛！这群人真是吃饭都不等我。来好菜，来，黄豆芽，小握手。就这太素了吧？这咋吃呀？一点肉都没有。关键还得看我。你是不是闹着玩呢？今天不做饭了。开玩笑的，就这样。这，这么多牛肉啊！你都是见肉眼开的家伙。欢迎蹭饭，今天我们吃水煮牛肉。来把这个切。苦涩的海风阵阵吹送，海面一片朦胧，何处有你踪？换盐、老抽、生抽、蚝油、料酒，再来点生，给它摔打3斤。我们蒜子加辣椒爆香，再倒入豆芽、莴笋，抓点盐，入个铁杯，再倒入油麦菜，先把它煸出来打底，把锅子洗一下呀。下吃下上瘾。我这吃一群人，下火锅底料，好做朋友。来半勺盐，一点生抽，再来点蚝油。煮开之后，把牛肉一片片下进去。不要煮得太久，像这样嫩一点就可以了。来点蒜末、花椒。马上吃饭，出锅！哇，好香啊！吃饭就来了。开饭喽！有朋友问富贵，你和大毛是不是真爱？难怪你不找女朋友。哪有这回事呀？别乱说！你们关注点能不能在我家下饭菜上面啊？那么有食欲都吸引不到你吗？每天看的不馋吗？就好比这个剁椒贡菜，我们都卖了好几年了，里面啊都是新鲜的贡菜，搭配上剁椒拌制的，吃起来啊清脆爽口又解腻。来上一口肉，再来上一筷子贡菜，别提有多香了。如果你不能吃辣，我橱窗里面还有好多种类呢，想吃的话下一单带回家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